台风已经远离，但屏东仍然下着滂沱大雨，垦丁大街上处处都是台风肆虐过后的痕迹。路旁堆满了被强风吹断的树枝，其中还夹着三角锥。两名男子顶着大雨整理被强风吹坏的摊车。这有法度修理吗？这无啦，直接拍这样交名。吃饭的工具被强风吹得面目全非，完全没办法修理，只好忍痛全部处理掉。另一头这家热炒店的招牌也被台风吹得掉在地上，裸露出里面的电线。而垦丁大街上还有不少商店的招牌，有的不是被强风刮走，就是被吹落，到处一片狼藉。还有很多招牌摇摇欲坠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业者赶紧找吊车处理，国军也出动协助帮忙清理。大街哦，因为明天开始是大日子哈，所以有连续假期。除了垦丁大街外，恒春还有民宿业者反映，指出南湾沙滩对面的斜坡大量雨水跟泥沙冲到店家跟马路，店面全都泡在水里，让业者欲哭无泪。接下来国庆连假的生意恐怕也都会泡汤了。华视新闻钟孟汉屏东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